看影片之前提醒你，热点网站有更多内容哦。电话诈骗技巧层出不穷，那即使有些人警觉性高哈，能够识别不被骗钱，但面对不断接到的诈骗电话，有的时候真的是挺厌烦的，生活备受干扰。为了应对这些可恶的诈骗集团，英国一家电讯公司最近就派出了一位名字叫做 Daisy 的奶奶来击退骗徒。那这名看起来和蔼可亲的奶奶，到底有什么妙招可以对付老千呢？报道指出，这名奶奶可厉害了，她会以长气功的方式就像那个电影《大话西游记》中爱碎碎念的唐僧一样，让老千知难而退。跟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位 Daisy 奶奶其实是一名人工智能的 AI 聊天机器人。它是一款英国近期推出的电话应用程序 App， 只要用户下载使用软件，就会自动识别诈骗电话，自动连上给奶奶来接听。是的不管是老千要问什么问题，这名老奶奶都能够回答，过程当中还会聊聊乖孙的事情家里的猫咪多可爱等等的闲话家常，以及假装不懂科技，请骗子帮忙教一教，完全是察觉不到奶奶是一个假人那当然，他们会选用 Daisy 奶奶也是有原因的。那第一，他们发现诈骗受害者中年长者占多数，是诈骗集团爱锁定的对象，所以呢，他们就设计了这样一个奶奶级别的人物。第二呢，AI 需要时间来分析内容才能够作答。把虚拟人物设定为高龄老人，那即使回答速度有点慢，内容有些出错，也不会引起怀疑。总之，你要骗我的钱，我就慢慢说，耗你的时间。Daisy 奶奶最长期的记录是和老千聊了40分钟，聊到最后呢，老千的耐心被耗尽，自己放弃。而自从 Daisy 奶奶推出市场之后，已经浪费了电话诈骗集团好几百个小时，占用他们的时间。那这样老千就骗不到其他更多人了。好了，都说是 AI 嘛，Daisy 奶奶完全不需要休息，可以24小时的持续运作，从早到晚与骗徒周旋。而且经过防诈专家的训练之后的 Daisy 奶奶可是很精明的哦，懂得套话来搜集诈骗集团的线索以及资料，协助老百姓反将一军诈骗集团。背后的电脑系统，它将会将这些诈骗电话里的内容转成文字之后发给这个执法部门，让他们采取行动。至于为什么这名奶奶要叫做 Daisy 呢？因为她的英文名字当中的 Daisy 藏着 A 和 I 的字眼，这点和我们的百秒 AI 报的 AI 主播伊琳泰有的巧思是一模一样的。那为什么英国会研发这个 Daisy 奶奶呢？这是因为当地的电话诈骗非常猖獗。那根据资料显示，单在2023年，电信公司通过封锁诈骗信息，截获并阻止超过2.5亿英镑涉及诈骗的交易，相等于每2分钟就阻止一笔诈骗转账。当地呢有接近70%的英国人都担心自己会成为诈骗集团的目标，才催生了 Daisy 奶奶。不过呢，科技持续进步，那诈骗集团有天也会破解，用更厉害的方法来进行诈骗。唯有民众自己提高意识，才能够真正的避免自己的血汗钱被老千骗走。